今天带你们看看，踩着这个月最后一天的活汛潮，大部队继续出发去赶海的这天，猜猜今天又意外掏到了哪些大货带回家？老子们们，今天是活汛潮的最后一天了。用楠楠的话说，能掏多少往下掏多少吧。下回就死汛潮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赶到这样的潮水呢。带上咱们的围巾，走，出发。你走那么快干哈姐？还跌了我的钻矿。带点这个小零子，妈，这味儿不得，真的。不是。俺大大家加我说我天天管那海条干溜过。拜拜二爷，拜拜。今天咱们大部队啊，依旧兵分两路。俺姐和俺妈去捡簸了，我和俺爸俩准备要去把昨天下那些篓啊给起上来。昨天晚上下那个篓哈，今天就要解密了，看一看今天能卷到什么东西。走，老头说他上海边就发财了。哎呀妈，能把我笑死！在哪？哇！老子们又发现了！哎呀妈姐，你真厉害哇！眼色老好用了，这不套着了吗？你看看，妈，一球球的，还站在旁边的石头上都是呢，太多了啊！一手扎里都是呢，哇，一套一把。活汛潮的最后一槽了，赶快捡吧，要不然片丁都没有了。能捡多少捡多少啊！哇，这不大刺吗？哎呀，不错，是不是？这个活汛潮哈，探丁老了，给咱看看，看，哎呦我太厚了吧！有感觉啊，回到了巅峰时刻，难瞅瞅，哎呦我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！哇，看到了！妈，你是大慈！哇，老子们啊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开始了！妈，细等等的嘛！哇，真不错啊！老了，给你们。咋？妈，跟老太太做好了。你瞅瞅老太太头些。天天哈还得跟他走，俺爸哪去了？俺爸上那边去找拉药床去了。妈，这探丁厚的呀！老子们好说了，俺妈去捡大瓷，你天天砸那个探丁上去了。但是探丁厚啊！啊，大瓷在哪？捡吧，我不厌弃，我爱捡小探丁的。咱出来不就是为了舒服开心吗？我爱捡，好不好？我是爱捡。马上死心哪能捡这么些东西？给我留个念想，说楠楠，能有1个星期不见，我哈提前来这里，你别下回叫鼻应杆走了。哎呀妈，厚的呀，一会儿一把，一会儿一把，老了，一小会儿你可捡得着些。哇！你就走吧，一走一圈全是。妈，大探丁老大了，这边还有哇！看没看到老子们们？在这儿。海岛的哈，每片海长的东西都不一样。我现在所处这个位置哈，就是长这种小探丁簸了，老能长了。你看，这一窝呢，看没看到？一窝。哎呦我，这块有个小池，嘿，你瞅瞅。先把探丁给捡捡。现在哈，别的东西已经入不了我的眼了，还得是探丁，太花溜了。看看，小刺。我姐说哈，那边东西老了，我来了。用这儿的立腿给你。哎呦哇，巨一袋一袋的。哎呀妈！今天哈，想通了探丁窝，这一溜段你就捡吧。啊！好，我来了。哇！我又看到了床。老太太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快扑了，老太太！哎呦哇！过老瘾了。那边多啊，我去抓吧。俺爸说哈，那边那个床老多了。哎呦，
老头在哪？在这儿。俺家老头红不红眼，就跟那瞪的，让我去过过手瘾。我来了，俺就学，俺家那爸那妈也这么样吗？这不老宠我了吗？小老头说哈，这把床老了，我看，哇，大刺，我看我几个，我天哪，一个，下边还有个吧，2个，哇，没有了，那还有个大探丁吧，在你的正下方，哇，厉害厉害啊，大伙，哎呀妈呀，这个浪，来，回过头，哇，这么好。简直了啊，老姊妹们！我先来一把过过瘾。你瞅瞅，哎呀妈呀，厚的！我都感觉这个床都叫它铺了差不多了，这么多吧？又上床了。这个腊肉哈，它不断的上床，你看看厚的。哎呀妈，小老头弄得一把一把的。哎呀妈，那大黄牛啊！老了，老姊妹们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爸这边也是啊！老姊妹们，我惊讶了，对面也有床，快套一把！发财了！发大财了！老了，妈，潮水有点脏了，快，你赶快套就套！妈，一会儿一筐满了，太多了。真是一把接一把，你看看多的，筐马上满了，这一个床还没套完，你说多少？哎呦我，哎呦，这边还有个大黄牛，全部捡走，看，我来了，在这儿吧。哎，啊，这边有个床，老头太厉害了，哎呦我，爸，老了，你这个筐给我。老了，哎，咱一把把抓啊！哎呦妈！你看看，太多了，发大财了！哎呦我！一把一把，一窝一窝的，几天啊！你看这巨流血，太过瘾了，老解压了，老姊妹们。好，这个干净了。哎呀妈，这老沉，还有吗爸？妈，俺爸捡一把，来了，跟老头走啊！咱们今天去到第3个床，第3个床咱们找到了，进去就给他看。哎呦！这个洞哈，就是不断下半点哈，下一个不断来进床。有浪打走了，打走了哈。哇，难瞅瞅。哎呦我，妈呀，这边还剩下小床，这是黄牛吧爸？妈，这是黄牛床啊！我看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本来想走，真是走不了了，用俺爸说的话。想走不让你走啊！老了，把筐给我。锯的那床一对一对的。过瘾，走，我们回过头啊，要去扒笼了。哎呀，每天赶的东西太多了，太哇塞了。到了啊，咱们昨天下笼的地方，看看那个笼能不能够着。这个绿色的绳啊，就是俺们昨天下的笼，看看拔的这个有没有东西。这个还塞住了，哎呦我的妈，老头还得下去弄。有吗爸？慢点吧。你看看鳝鱼、螃蟹，哎呦哇，还有小黄鱼，这小的我们就给放生了啊。老姊妹们给咱看看啊。花盖蟹看不看到2个，然后有个野生鳗鱼，还有个小黄鱼。小黄鱼，我们准备把这个小黄鱼放生了。你看它太小了，谢谢我给你发了。走吧。我一回头，俺爸把这个鳗鱼踩在脚下，
必须踩在脚底下，要不然这东西还咬人。你得把它先去按。妈，哎呦我，你就得给它敲晕了，要不然咬一口可完了。接着拔第二个，妈，有鱼！老子们们，南瞅瞅鳗鱼，野生的大鳗鱼。妈，我的妈，它咬人！你看它扑了的。这边依旧是2个篓绑到一根了啊。妈呀，大波了，大的，但是我们不能下去，水太深了。哇，看，念的黄鱼就有黄鱼了，大黄鱼，你看这大黄鱼，哎呦我儿妈，哎呀妈呀，它太活了，你看这里还聚了个波了。看看哈，这个能弄到什么大货？哎呦妈，咱们这几个筐哈，筐它不漏啊，里面都有点东西。挺沉，这里面是不是进什么大货了？挺沉。什么？黄鱼，依旧是黄鱼，俺们不是黄鱼，是黑鱼。哇，还有赤甲红。今天啊，杂拌鱼大聚会，今天准备回家就把这几条鱼全炖了，一锅出。大道恢复了，老姊妹们。哎呦哇，今天收获满满呐，又是满载而归的一天啊，什么都有。哎呀妈，捡点波了哈，给我肩膀还闪。等等他们，看看他们捡多少。姐，你箱咋麻了？捡上东西往家拿吗？你看看捡多少。姐，你提给他们看看。一包啊，发财了，满载而归了啊！回家准备干饭去了。你看看我今天去钓的大鱼怎么样？不错吧？是吧？美味吗？咪咪，是美味吧？ Nice.